还是咱们周董。而对于老婆昆凌度假期间还在运动，周董也打趣笑说能不能放松一下。昆凌随后也回复要老公好好准备跟他一起做运动。周董跟昆凌夫妻抢在 IG 上互相留言秀恩爱，狗粮撒得跟不要钱一样，常常让逛他们 IG 的小记者受到放闪攻击。好啦，开玩笑开玩笑，小记者还是很爱看你们互相放闪的。